大家好，我是小豪，欢迎来到今天的视频。相信你也一定知道我们今天要做什么吧？没错，我们要来做一个日式舒芙蕾芝士蛋糕。而这次我打算从网上选出2个热门的食谱来用，并且比较一下，看看哪个更好吃。你们可能会问我，为什么不自己研发呢？其实原因很简单，因为我想要给你们展示，有时候最好的食谱并不一定是自己研发的，在网上分享的食谱也可能会比我们自己的食谱更好。所以我决定以这个方式来做一期视频，我相信会很有趣，也希望你们会喜欢这个新的尝试。好啦，让我们开始吧。我选了 Angus 和小高姐的食谱。Angus 的食谱用6寸模具，他喷了点油防粘，我家里没有那种，所以只好涂了层黄油。因为我们等一下要用水浴法，所以还得用铝箔纸包裹底部，免得进水。分离蛋黄和蛋白，它的配方特别厉害，只用了2个鸡蛋。因为6寸的蛋糕一般都会用到3个，可它只用了2个。它的配方还写明了蛋白和蛋黄的克数，蛋白78克，我的只有64克，将就一下吧，我也不想再弄多1个蛋了。蛋黄部分就差不多，它38克，我39克。蛋白要放冰箱冷藏。奶油奶酪，无盐黄油和牛奶隔着热水融化，搅拌至顺滑无颗粒状。之后将热水移开，筛入低筋面粉，搅拌均匀。再加入蛋黄，继续搅拌均匀。过滤一次。蛋黄糊部分就好了。接着打发蛋白，2个鸡蛋的蛋白不多，我全程开低速打。起泡后分3次加入细砂糖。达到湿性发泡的状态，也就是像这样弯钩软软的状态就可以了。分2到3次拌入蛋白霜，搅拌均匀。最终的面糊状态应该是很浓稠的，你看它的状态，我的却很稀。尽管我使用加高模具，面糊的高度也明显矮很多。倒入热水，然后按照它的烘烤方法，放入预热好150摄氏度的烤箱最底层，先烤20分钟，然后将烤箱门打开一点缝隙，继续烤25分钟，最后转动蛋糕，好让上色均匀，再继续开点门缝烤25分钟，总共需要烤70分钟左右。因为像舒芙蕾这种极致绵软的蛋糕都要烤很久。哎呀，我把表面稍微烤裂了。蛋糕表面已经烤干，基本上手不会沾到蛋糕，但有一点缩腰，高度也不是很理想。现在还不能断言这个配方有问题，因为我的蛋白克数少了14克，这可不少啊。或许这就是导致面糊稀的原因。这次我不心疼鸡蛋了，敲了3个，取出78克准的蛋白。2个蛋黄也是差不多39克。蛋白霜打到湿性发泡，可最终的面糊状态就是不像 Angus 的那样浓稠。哎，可能里面有什么魔法秘方吧。相同的烘焙方法，蛋糕表面还是开裂了一点点，不过呢，总体高度却上来了，只是还是有一点点缩腰。先放冰箱冷藏，等会儿才一起品尝。小高姐的食谱用到椭圆形模具，里边电烘被纸防粘。小高姐有教，边上不要涂油，否则会起皱褶。关于鸡蛋，配方只写要用3个大鸡蛋，可没特别说明蛋黄和蛋白的克数。蛋白要放冰箱冷藏。制作方法大同小异，区别部分后面再讲。我们先来看看这个配方的奶油奶酪用量，
相较于 Angus 的配方，这里用了更多的奶油奶酪。在加入黄油和牛奶后，需要搅拌至顺滑无颗粒状，这一步很关键，一定要搅拌到位。接着加入蛋黄和低筋面粉。到目前为止的步骤都大同小异，搅拌均匀。这里小高姐加入了一个独特的步骤，在熄火状态下继续加热，使面糊糊化，从而让面糊变得稍微浓稠。这个步骤听起来很有意思，让我们拭目以待，看看它的蛋糕最后会有什么样的变化。蛋白霜加入白醋，打到起泡后，一样分3次加入糖，打到湿性发泡。混合蛋白霜和面糊，入模。倒入热水，送入预热好的烤箱下层，先用120摄氏度烤60分钟，之后关掉下火，上火150摄氏度烤10分钟上色。蛋糕表面还是开裂了，但是看它这样抖动，真的好爽啊！所以啊，这也让我们想到了舒芙蕾蛋糕的制作难点，并不是制作过程特别的困难，而是如何在烤制过程中保持蛋糕表面的完美状态，不开裂。经过冷藏隔夜后，今天来品尝看看。Angus 的食谱我做不出来跟他一样的高度，难道真的是因为魔法？或者他在使用商业烤箱，而我只有家庭烤箱，所以我们的蛋糕可能会有些不同。但是这也正是我们这次尝试的乐趣所在，不是吗？鸡蛋的大小的确会造成一些影响，但是问题不大。家庭制作别太执着，你们可以回看我之前有2期视频，关于鸡蛋大小对蛋糕的影响。我是这样认为啊，蛋白霜的质量和状态才是关键所在。2个人的配方和视频链接我都放在底下的资讯栏。毕竟材料用量各不相同，味道和口感自然就各有千秋。外形上，小高姐获胜，蛋糕的高度和光泽看了让人垂涎欲滴。在甜度方面，双方都属于微甜口味，不会过于腻人。但在口感和浓郁度上，小高姐的配方稍微占优，毕竟她可是用了更多的奶油奶酪和鸡蛋啊。那入口即化的触感和浓郁 cheesecake 的味道，真的是让人一口接一口，吃了停不下来。虽然 Angus 的食谱中 cheese 的味道略淡一些，但这样的口感对于喜欢清爽口味的朋友来说，也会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总之，无论你是喜欢浓郁口感还是清爽口感，这2个食谱都值得一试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小豪，我们下期再见。